我们伟大的祖国具有18000公里的海峡，海域辽阔，海疆富饶，所以帝国主义侵略我国大多是从海上来。哎，今天我还就去海上了，咱们来点，今天来点海鲜。大家首先这个我下水拿上来的海带，大家你看，这新鲜的海带就是不一样，你看不是泡出来的，不是从干的泡出来的，所以很嫩，放在嘴里一吃，晕了，晕了。然后从海里捞的，这叫 Mussel， 是不是蛤蜊？是中文叫，咱们中国叫蛤蜊，大家。海虹，然后用的料，今天因为我做的是西洋法国做法，所以我要用的是 celery。是芹菜、花年、洋葱、蒜，还有黑胡椒 ，mix herb， 混合的香料，大家把很多香料混合在一起，你可以买到。然后用大概半瓶白葡萄酒，因为大家要问那半瓶呢。那我已经喝了半瓶，看我已经，哎，做饭时候可以。今年儿你的老师是不休，百上三千人手。哎，你先喝一口，咱们再接着来。我要用 cream， 这是奶油，你可以你。大家可以买浓的奶油，也可以买稀的奶油，然后最后放一些这个英文叫 parsley， 周杰这个中文怎么说 parsley 小香菜，野香菜是吗？应该不是野芹菜啊。对不起朋友们，对不起朋友们，这个在中文 parsley 怎么说？Parsley， 西洋芹菜，西芹，西芹，西芹。然后，是的，先生们。对，阿龙，现在我的朋友阿龙给大家介绍我们另外的海鲜。各位朋友们，晚上好。今天呢是一个海鲜拼盘。你先放好冰块之后呢，有爱尔兰海的著名的生蚝、大虾，还有 Mussel 就是青口，而且我们配上柠檬。特别配了 Bosco 辣椒，汁儿品尝，当当当当，今天献给我们美丽勤劳智慧的佳佳小姐，对，佳佳辛苦了，佳佳，海鲜大餐，佳佳今天你是今晚的女王，好，大家笑纳，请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我们这些美好的。海鲜快乐在我们生活当中，快乐在家庭，快乐在心里。谢谢，来，对新朋友周杰啊！还有大家好，大家好。现在我给大家做这道 Mussel 海虹的海虹。刚才给大家介绍了我们的收获，在大海里的这个海带和海虹，大家看海虹。Mussel， 首先放你的锅里放一些橄榄油，然后呢，我这里有切好的 garlic 大蒜 ，celery 是芹菜，啊，这个是白洋葱，都放到里面。哎，把它的香味儿，把它的香味儿炒出来。大家看，他们那个菜在里头像跳似的，像跳舞似的，像跳。是水带来软骨的呼唤，是
是谁带来？你看，大家，秋姐，你看，给他们照一下，是不是在跳舞？是啊，真的太美了。跳舞啊，你看，所以这个呢，已经把这个味道开始炒出来了。嗯，美味，我已经闻到了。对，大蒜、香，这个芹菜和那个白洋葱。现在我要加的是，刚才跟大家介绍了 mixer， 就是混合的这个 herb， 这个香料，对，混合的香料，哦，还没打开，这个打开，混合的香料，大家啊，对，加一些混合的香料，大家看看，混合的香料，好香，味道又细了，对，又香了，然后呢，加，黑胡椒 ，pepper， 黑胡椒，黑胡椒也要打开。我这都是在这里，因为我在这里度假，大家在海边度假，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新买的，所以你都得刚开始，都是你拍好的话应该是，但是没拍好的都是，都是现成的，这都得现开。完了，放盐，放一些盐，所以你现在的味道就非常非常的。很浓了，现在这个时候大家要看，半瓶白葡萄酒，那半瓶让我喝了，这半瓶传给周瑾这里，大家看，听见这声音，哇，听见声音，大家远远飘来了一股香味。为什么要放白酒呢？因为它呢和这个马索和这个彩虹的，它给它一个非常新鲜的味道，然后他把那个酒气都蒸发了，它的味道都留在下面，所以很美，很非常的，所以这个就等于是它的汁了，大家啊，周姐，这个就等于它的彩虹的进去以后，这就是它的汁，所以出来以后你可以拿它蘸面包，变成酒呢，已经飘香飞走了，看起来很健康啊，对。非常健康，对身体非常有好处。现在我兑一点点水，完了以后把彩虹倒进去。大家看多美！大家看这颜色，黑、绿、白，洋葱是白色的。大家看看颜色，煮到5分钟到6分钟，我一会儿给大家。看我们的结果是非常非常的好吃的，天哪，口水都流出来了。对，现在我需要它的盖儿，所以我去找它的盖儿，大家可以休息。Ready？ 哇，太香了！谢谢周姐。现在呢，这是5分钟、6分钟以后，大家你看，已经好了，都张开了。我们放的时候呢，这个就是闭关着的，大家。现在你看，大家。都是张开了，所以现在是最后一个环节，一两个环节就是 double cream， 对，加奶油，不能事先加，就得现在加，大家加奶油要加的时候要这样，要跳舞像华尔兹一样，对，要加奶油，要加柠檬，哇，大家看，对。要加柠檬、奶油，然后呢？现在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，它的汁是非常美的，像洁白的白玉似的。看，大家看一下这汁，像白玉。我这吃货已经受不了了。现在吃货准备给我们鉴定一下。太美了！大家看，这样太好吃，来不及了，要上去。看一下，哇，太香了，尝一下，nice， 真的好吃，这个就是，整个做这个彩虹的过程，大家，它的汤是非常好吃的，它的汁是非常好吃，谢谢大家，我希望大家也去大海里去捡些彩虹，捡些海带，这样对身体更好。然后你还可以唱大海呀大海
就像我妈一样，海上追海浪，伴我漂流四方。再见，朋友们，谢谢。